来帐里亲收得，六波神拥空不空，一颗圆光射非射。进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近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辇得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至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是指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贫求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力物应机终不宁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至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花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涂至皮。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顿露不失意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物善之事。不因善棒起怨亲，何表无声使人力。中一通说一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群狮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劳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位忍辱仙。几回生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忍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然若，曾迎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增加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布施生天福，犹如养剑摄虚空。视力尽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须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不断妄，了知恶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见无碍，豁然迎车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薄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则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桥尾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眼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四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
一切水月一月摄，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共同如来合，一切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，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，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，不可毁不可暂，体若虚空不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莫得，莫时说说时莫，大师门开无庸涉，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，无爪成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，见法床地中指，明明佛智曹溪士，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入池土，菩提达摩未出主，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，20空门圆不着，一性如来体智同，心是根法是尘，二种犹如镜上痕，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，坐在心殃在身，不须怨述更尤人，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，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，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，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，若是野干竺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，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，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若断长坑，非不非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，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深陷罪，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诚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种姓邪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，二圣精进每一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一愚痴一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解，直直为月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盈虚还殊在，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陀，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，永施犯众无生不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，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，只知犯众藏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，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劫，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，世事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，粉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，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，我今解此如意珠，
信受之者皆相应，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呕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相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无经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胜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纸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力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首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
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周美惠，姓氏江美纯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致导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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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恩各位前贤后学导读到此，各位前贤、各位点禅师，大家晚安。谢谢美惠前贤为我们导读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晚安，各位前贤晚安。江老师晚安了。连任副连任团主，组长团主讲师前贤们大家晚安。林爸爸晚安。洪团主晚安。江老师晚安了。前贤们大家晚安。感恩互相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。张老师晚安。江老师晚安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连任，各位副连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林爸爸了，晚安。晚安，前贤们晚安。